好不容易放假了，陪姐姐聊聊天嘛，聊什么都可以哦。果然不堪一击，看我不拆穿你的真面目。叫啊，等等我，下了班就一路飞车，你干嘛呀？我差点吐出来。不能让林红先回去。啊，你是担心那小子吧？害怕贝小龙跟他单独相处，这次心慌了，害怕了，不能稳操胜券了。哎，你怎么不在房间啊？哦，我去了趟物业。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，你看看你，都说了别坚持，让你请假就是不听。烧啊！他已经退烧了，但是像高山那种铁憨憨，他一般生病都肯定是拉锯战。而且今天上午我们确实是见了好多好多奇奇怪怪、令人头痛的人呢。他现在特别需要一个人去贴身照顾。哎，娜娜，苏源，心情不好，陪我去喝酒。啊，你怎么又喝酒啊？你不去，我就叫别人去了。我去，去，帮我贴身照顾。娜娜，正好我跟你一起去，我有事要跟你商量。回来了，嗯，我也饿，正想着叫你一起呢。呀，还是冰的，这么贴心。待遇完全不一样嘛。什么不一样？你看他干什么？看我呀？哎，行了，那正好，你照顾一下高山，我们等一下就一起去。我也去。你不是生病了吗？酒精是消毒的，医生也说了，多喝酒好得快。是有这个说法，刚好今天大家还没喝酒吧，一起晚上喝个酒是热闹的。好了，大家开动吧。最近工作辛苦了，多吃点肉，补充营养。谢谢。天气干燥，吃肉容易上火，还是应该多吃点蔬菜。而且西餐是讲究礼仪的，要从冷盘开始。顺序什么的没那么重要啊，人的肚子就这么大，选择自己喜欢的才最要紧。你说呢？没有啊。头发扎一下，嗯，谢谢。你说，如果，你不是说有事要跟我们大家说吗？嗯，对，我找到合伙人了。谁啊？你们认识的，孙淼姐。孙淼不是孙离那一组的吗？他打算辞职了，跟我合伙创业，我就想问问大家的意见。从之前的工作经历来看呢，能力很突出，而且他之前的工作履历非常的漂亮，还有管理经验，人脉应该不错。林墨，你要成立新公司了？嗯，那我去你那儿上班吧。